夫妻之间啊，都有不能说的秘密。我们来看哦，男生跟女生之间的差别。男生不能对老婆说的秘密，第一个叫做性生活不满意，他不能说。第二个叫做有逢粉知己，而且有暧昧的情愫，这不能说。第三个是兄弟朋友的借贷，第四个是偷藏私房钱。所以咱今天讲的还其实排第四个了，还有低报买超贵的东西，买12万讲5000，那女人不能对老公说的秘密，第一名叫性生活不满意。所以其实不能说的秘密，男女都一样，第一名叫性生活不满意。等一下来讲一下看哪里。女生不能对老公说的第二名叫谎报买超贵的东西。对，这是女生是第二名哦。第三名是娘家借贷，第四名是偷藏私房钱，第五名是跟前任有联络，前任的男友吧，大概是这样哈。那请教一下阿德，为什么性生活不满意都是第一名啊？因为呢，我们的夫妻关系啊，其实有一种基本的要求，比如说一结婚呢要负责任。钱要交给家人管，都是不能偷藏私房钱，可能就是说不能跟前任来往，影响感情，很多点。但是只有性生活这件事情说实在的，我们都只维持一个高标准，然后把性生活跟有没有爱画上等号。就像说，那你想说，我们怎么可以让我们的那个关系里面性生活不好呢？那表示就没有爱啦，没有爱，这个婚姻就毁掉啦，就会被人家当笑话。其实是这个概念来的，但是这个时代，我觉得年轻人已经不会是这样子的。我觉得那是我们这一代的人，我们这一代人就是真的会把性当作一种门面，当作是婚姻还在的一个表征。但是年轻人就会知道说，你知道你太太很不满意你吗？不满意很正常啊，他很满意，我压力才大嘞。对一个男人来讲啊，真正的幸福是你下班的时候，有人在厨房里聆听你的脚步声，那个才是真幸福。刚才阿德讲一讲，大家把这个性都放在太前面了，认为说变成一种义务，你怎样？是啊，可是这是真的调查，是这个排行是不能跟另一半说的五件事，第一名就是男生跟女生都一样，性生活不满意，但是都不敢说。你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吗？这个排行榜这个调查就是告诉你，其实他不是问男女生的事情，他问你最恐惧的事情是什么。原来性生活不满意，让人家知道是最恐惧的事情，代表是这个意思。也未必的。我认为这是跟文化有关系的。我们的文化本来就比较保守嘛，而且这种性就不是我，包括我们学校的教育也都不是那么样的公开化。那我们也不像欧美那么样开放，小孩子这个十二三岁就开始有性经验嘛。现在的年轻人就不一定了。现在年轻人反而他们是知道说。男女都知道说你的过去我没有参与，你的未来我们一起经营。那爱跟这个做爱跟性跟那个结婚跟爱情可能都可以模糊啊，但也都可以分开了。所以这是现在年轻人比较有选择的空间。易中，你满意吗？从经济学的角度啊，这个叫边际效益递减。就是吃苹果，第一次吃一颗好香哦。再吃第二颗还是不错，第三颗。第四颗，越吃就越平淡。所以这个性这件事情，在我们年轻人的角度来讲的话，他刚开始当然就是一定是因为性而结合。可是你过了一年两年以后，所以我在吃苹果，我就从华盛顿苹果一直吃到富士。对，真的真的都不会腻。对，真的有点。对你刚才讲一个点，因为你从华盛顿吃到富士，那就要吃很多种苹果。对，真的真的。可是我跟女朋友或是太太，我总不能换很多个吧？所以有些人为什么频繁的换女朋友或男朋友，就是因为他都是新鲜，一定是有个保鲜期，大概那半年一年。可是你夫妻不可能说，我今天华盛顿吃一次，我说我要换富士苹果，不要多。所以最终还是要回到心灵层次。我跟你讲，你对宏宇没有我对他的了解。宏宇讲他吃华盛顿到日本的苹果都是讲假的。
他只能吃台湾本土的，所以他有那种要希望能够补偿的心理，所以你不要认真听，那是他的梦想啦。黄老师，你要给我怎样？我不干。来来来，所以我说这样台积的戏，这个是迟早都会面对的事情。就是说刚开始一定是性而结，可是你不可能就是你们跟夫妻会讨论性吗？跟夫妻没有，就是这个是大家都会面对，就这个也不是只有我，所有的只要是在一起久了，都一定会有、这个。你知道太太还对你很不满意吗？就也不是不满意，就是他。你怎么知道他不是不满意？那他可能有可能不满意。那反正我有买药、啊。他只是不敢跟你讲。我朋友有送我药啊。讲出秘密了。果然是年轻人，你以为只有那个问题而已啊？跟大家讲，药不要乱吃。小弟曾经尝试过一次，那个很严重，一整个半天哦，你连尿尿它都会肿起来，所以不要乱吃药。肿半天，所以因为我是健康的，我没有什么问题。那你为什么要吃呢？啊、就是朋友，就是说介绍吃一点看看，对，大家好玩啊。所以像吸大麻一样。不是，所以如果真的没有，有些女生的，就是搞不清楚是男生，这是跟你做是有吃药没吃药，你知道怎么分辨吗？就是分辨的方式就是说有吃的话不会软掉。结束后不会软掉。应该说他应该说他一下子以后他很快又可以的话，那个基本上他应该是有吃药。哦，是这样啊。对。因为我也不知道，我也是前阵子试过以后才发现说，哦，原来这个就叫药。这错误示范。所以结论是，其实后来这样会淤血嘛。所以你如果是健康的人，像我这种一般健康来讲的话，不要乱吃那种东西。因为年轻人本来身体就不需要吃那个药啊，他还吃，你不是找死？你想要吗？阿德，你上次吃的经验。你想要吗？啊。你想要吗？我想先，这大家有那么有意思？我先听听后遗症是什么嘛？没有后遗症啊，没有后遗症，就是说，其实越来越不爽。什么意思？就吃了药以后就越来越不爽，是麻木，其实会有，其实是感觉会越来越麻木。对，他只是因为你后来发现，他就说。你只是在延长时间而已，没有任何快感。你不要从网络上看一些，就来这边节目上。